囚犯解开自己的鞋带，然后将其死死地绑到手腕上，确认缠紧之后，他便将大拇指按在了桌子边缘，紧接着一狠心，右脚和手腕同时发力，他的手指就这样应声断掉。面对断骨之痛，男人硬是忍住了没叫出声来，因为这一切都是为了自己的越狱大计。不过想要逃出去，这还远远不够。第二天，他又威胁负责配送药物的狱友，让他给自己弄来一份抗麻醉的药剂。等到了监狱每天发放药物的时候，他就假装咽了下去，接着再趁狱警不注意偷偷将其吐掉。做完这一切后，他便拿出了狱友事先藏好的药品，然后用绳子将其缠住，而另一头他却绑在了牙齿上。确认绑紧之后，下一秒他竟将药瓶放入了口中，他死死地捏住大腿，紧接着就毫不犹豫地将其吞咽了下去。虽然整个过程很痛苦，但他必须要忍住。随后他又拿出打火机，取出里面的打火石，轻轻地塞进到了指甲缝中。为了确保计划万无一失，他拿出一块石墨试了试，果然还不错。男人之所以要吞下抗麻醉剂的药物，是因为典狱长的儿子患了白血病，需要去医院进行骨髓移植，恰好只有他的骨髓匹配，这是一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他没有丝毫犹豫就答应了对方，但前提是可以让自己在监狱里抽烟，以及去电脑室看书。抽烟是为了拿到打火石，而去电脑室看书只是假象，实则是为了窃取到医院的详细构造图，好制定出合适的逃跑路线。很快就到了骨髓移植的日子，因为他是一个重刑犯，为了防止意外的发生，就连警察局也参与了进来。为此，他们还专门做了一个连接监狱和医院的通道，好方便在手术结束后及时的押送他回去。不多时，男人就被五花大绑的抬到了医院，狱警还特地准备了2条警犬来搜查，却没想到警犬被他轻轻一吼就吓退了回去。很快，一行人就来到了手术室。医生表示需要摘下手铐才好进行接下来的操作，但一旁协助的狱警却直接拒绝，因为这个家伙实在是太危险了，可不解开又无法抽取骨髓。没办法，狱警只好同意。不过他们还是给他的双手加上了绑带。做完这一切后，医生便开始给他注射麻醉剂。男人见状，赶紧蠕动自己的喉咙，慢慢的将之前吞下的药物送回到口中。这时麻醉剂已经注射完毕，为了不让对方看出破绽，他闭上眼睛假装昏迷了过去。可在众人看不到的地方，他已经开始行动了，因为大拇指已经被掰断了，所以他很容易就能挣脱开这个绑带。这时医生也渐渐地察觉到了不对，几分钟过去了，可对方的麻醉指数依旧没有丝毫的降低，显然这已经超出了他们的认知范围。就在医生想要再次进行麻醉时，男人刚好解开了绑带，瞬间就将他们踹翻在地。接着他又利用指甲缝里的打火石点燃了这里的可燃气体，虽然成功的击退了前来抓捕的狱警，但他自己也不慎被打中了大腿。此时典狱长也已经赶了过来，为了救人，他来不及去追赶对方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个家伙逃走。男人出来后，直接拿起一旁的除颤仪，从通风管道滑了下去。下面是一个洗衣房，典狱长在安顿好同事后就连忙追了上去。可当他来到这里时，却四处都找不到对方的踪影。原来这个家伙又顺着管道爬了回去。他伪装成工作人员来到了一间手术室，然后威胁这里的医生用镭射枪解开了自己的脚镣，接着又简单的包扎了一下伤口。但就在这时，一个护士取药时不小心看到了他。先前的那个女医生见下属站在那里一动不动，便跑过去训斥，却没想到男人突然就钻了出来。随后他又威胁一旁的护士把取来的药剂放进了自己口袋。这时典狱长也已经过来了，不过他面对了一个死局，他既不能杀了对方，同时又要保证女医生的安全。儿子的病情愈发的严重，已经开始流鼻血了，急需男人的骨髓治疗。对方则让他立马放下枪，否则就杀了这个女医生。放下枪就意味着他没有了谈判的资格。对此典狱长没有丝毫犹豫就同意了，因为自己的队友已经绕到了他的身后，这样做都是为了吸引这个家伙的注意，好让黑人警官趁虚而入。当然一旁的女医生也没有坐以待毙，她用眼神告诉不远处的同事，一会找机会把枪踢给自己。可就在这个关键的时候，典狱长无意间朝旁边瞥了一眼，一下就被男人捕捉到了。 Do me a favor, darling. Open up that curtain for me. Oh! Wilson, you even think about pulling that trigger, I'll cut her fucking head right off. 这下他们又再次陷入了被动，但意外总是一件接着一件。这时对方注意力全在黑人警官身上，正是一个好机会。一旁的男医生也深知这一点，果断地将枪踢了过去，却没想到竟被男人一脚挡下来。这下他有了枪，情况就更加危机了。接着他故意激怒黑人警官，说他是个胆小鬼，连枪都不敢开。典狱长怕同事会真的忍不住开枪杀死他，便果断地拦在了两人中间，这反而给了对方一个机会，不仅开枪打死了另一名警察，还导致自己的黑人队友也中了一枪。 Appreciate what you did for me here, Frank. If I need anything else, I'll call you. 警察局局长觉得典狱长不适合再参与此次事件了，因为他的不正当操作已经导致多名警员牺牲，便让手下带走了他。可刚到楼下，他就趁着人群骚动直接逃走了。此时，另一边的男人已经闯入到了他儿子的病房，但他并不是去伤害小男孩的，而是想要女医生带自己去找环丙烷。等典狱长赶来时，就只看到了受伤的同事。好在儿子没事，不过当他看到对方鼻子里渗出来的血时，还是不免有些揪心。不过他并没有表现出来，反而安慰儿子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让他不要担心。随后安顿好同事后，就转身离开了。
这时女医生也已经带着男人来到了存放环丙烷的地方，对方让他将东西放进这个袋子里，他便趁其不备用铁瓶击倒他。接着女人就连忙拿起地上的枪跑了出去，出来后刚好遇到了前来追捕的典狱长，随后就把情况都告诉给了对方。典狱长拜托他不要叫来警察，因为他们很有可能会杀了那个家伙，这样一来自己的儿子就没救了。女医生也很能理解这个父亲，便答应了。此时另一边的男人已经将环丙烷喷洒在了房间里的各个角落，只等引爆他们了。典狱长手里虽然有枪，却不能对其构成威胁，只能任由他点燃环丙烷逃走。男人逃出来后连忙砸破了走廊上的玻璃，准备利用这个空中通道去往隔壁的大楼，而典狱长一边抓他还要一边躲避警察的追捕，十分的耗费精力。他虽然看到了那个家伙，却没有着急去追。为了儿子，他希望对方能够顺利逃走，可他刚翻过铁丝网就被警察发现了，而警察面对这个杀人犯也毫不含糊，直接选择了开枪射击。好在铁网的栏杆挡住了子弹，典狱长见状赶紧用枪打碎了下面的探照灯，救了他一命。等警察重新取来探照灯时，男人已经消失不见了。他转头就挟持了警察局局长，然后来到了控制室，并关闭了所有监控。他让所有警察赶到这里集合，接着又命令他们15分钟内准备一架直升机放到顶楼，否则的话每隔1分钟他就会射杀一名人质。不过警察还是准备了一名狙击手潜入了进去。此时典狱长也已经来到了这里，男人见状立马关闭了大门，为了以防万一，他又抓进来了几名人质。这一切都被上方的狙击手看得一清二楚，可他用蛇形望远镜观察时，不小心蹭掉了栅栏上的灰，正是这个小小的失误将会导致此次行动的失败。男人在和典狱长对话的过程中，无意间发现了地上的黑色灰尘，他很清楚地记得之前并没有。拥有多年犯罪经验的他瞬间就察觉到了危险。 Hold on a second, Frank. Here he comes. Duck. What happened? What was that? Just a rat, Frank. 两人达成了协议，典狱长帮他逃走，他则帮对方救他儿子。随后男人就带着人质去往了楼顶，不过在此之前他决定先解决掉那些前来追捕的警察。这么精彩的剧情当然要有女朋友一起看，找对象就来真的上牵手，主打高学历高质量，全面信息多重审核，假人秒封。找对象掌握选择权，在欣赏你的人里面挑你喜欢的。找对象就用牵手。他提前在通道上放置了环丙烷，只要自己一开枪，那些警察就会死无葬身之地。典狱长看到后赶紧呼叫他们，让他们停止行动，表示前面有危险。但警察这时已经不相信他了。Cassidy! Let's go now. 他只好用枪去制止。见同事们都转身回去后，他直接开枪打爆了环丙烷，救了他们一命。这却惹怒了上面的男人，结果就是连同小男孩被他双双劫持。为了惩罚他，男人准备用他儿子当挡箭牌逃出去。 Son of a bitch! You hurt my son! I'm gonna rip your fucking head off! You want to test my resolve, Frank? 典狱长深知在杀人犯面前耍狠是没用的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对方将自己儿子带走，却无能为力。I wasn't really gonna shoot you. I was just doing that to make a point. 没想到杀人无数的重刑犯对这个白血病儿童尽起了怜悯之心。随后两人就来到了停尸房，他准备从这里逃出去。You know, your old man's right about this cancer deal. You can't just decide to give up and die. What for? So I could be sick all the time? Stay inside, not play with my friends? I mean, if I can't have any fun. 男人虽然想救他，但可惜自己现在只是一个逃犯，根本管不了那么多。如今只想离开这里，重获自由。另一边的典狱长也已经撞破玻璃跑了出来，因为担心儿子会出事，他直接冒着生命危险顺着电梯的缆绳爬了下来。此时男人已经将墙凿开了。I'm sorry. I'm sorry about that. You're a kid if I could have done that for you. 没想到对方却趁机用铁棍殴打他，因为男孩害怕他会开枪打死自己的爸爸。见他一片孝心，男人并没有责怪，说完再见后就离开了。典狱长看儿子没事悬着的心也终于放了下来。这时对方已经顺着下水道逃到了街道上，随着天亮后人群越来越多，抓捕工作将会更加的困难。等典狱长赶过来时，对方已经抢了一辆车逃走了，随后他也抢了一辆警车追了上去。重获自由的男人此时还在车上庆祝，却不知危险正在悄然降临。很快他就被追了上来，两人互相挑衅地看着对方，谁也不服谁，你来我往，好不痛快。随后典狱长故意将他逼进了一旁的岔路口，男人见此露出了得意的笑容，殊不知自己已经落入了他的圈套。典狱长见计划成功，便给局长发去了信号，很快桥上的减速带就被升了起来。这下对方算是无路可逃了，他则不慌不忙地追了上去，任凭男人如何逃跑，他也丝毫不着急，除非他敢直接从桥上跳下去。就在这时，负责追捕的直升机也过来了。男人像是抓到了救命稻草一般，赶紧对着直升机开枪。没办法，警察只好反击。典狱长见状，连忙上去给他挡下了这致命的一枪。虽然他们都暂时没事，但他深知自己迟早都会被抓到，与其失去自由回到监狱，他还不如直接赌一把跳下去。
随后典狱长也毫不犹豫地跟着跳了下去。故事的最后，男人被成功地救了上来，并答应进行骨髓移植救他儿子。 What? I said, poor Matthew Connor. Yeah, he's doing good. His body seems to be accepting the transplant. They're all happy up there. I guess I can go now. You're a tough bastard, McCabe. You'll make it. What kind of car do you have? 其实他在做手术时完全可以逃走，只不过不忍心小男孩就此死去，便随了一个父亲的心愿。也许这就是他最后的一丝善良，之后会如何就不得而知了。